点是请各位前行。今天有后学习导读，请各位请先检查自己的麦克风是否关闭。好，正道歌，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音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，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杀劫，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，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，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秘，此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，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无不生，换取机关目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肆大，莫把捉，即灭性中随引作。随引诸行无常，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说了真诚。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接根源我所欲，在业寻知我不能。摩尼珠，不是如来藏力亲收得。六般神用，空不空？色非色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一真而无力，正乃知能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碾得。常行常独步，达者盘路。调骨神经至高，帽甲骨人不顾，穷世子口平，是真品道不平，因则身长披履，真无价值，用无尽，利物应尽令。三四字体中原，八上至一绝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，但自怀中解向望心境，他棒任他飞，火烧天图自疲。我无下士一路，消遁路不思议。观恶言，功德指责成无善智，因善棒起怨心，俄表持冷厉，冲说以空，为原名不自空。了
思之后，不畏缩，闻之皆脑裂。向奔波失却为天龙即听声信乐，游江海，涉沙川，寻师访道为参禅，乐得朝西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义禅，做一场，重刀以莫长动静，堂，以假老毒药以邪，我师得禅真佛，多业曾为入息，几回生，几回死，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度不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，入兰若，因下不由家，死较少，极了之功，一有为法不同，炷香不知生，有如养剑圣，智力尽，剑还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，是无为实相分，一超直入如来地，但莫愁为尽。借此如一珠，自一利他都皆月照，生吹永交何所为？借诸心地印，步步云霞体上意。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。果然应测中万象生罗，一颗圆光，茫茫荡荡遭过，阳后气有着空，并亦然。还如睥睨而投火，舍忘心，真理虚有之心成巧味，用不行，贼将损法常，灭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志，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自见力，大丈夫秉慧见，金刚眼心道成大智欲路，处大论无边，三乘五性三圣尽无我常纳，光一切法，遍盘一切法，一月普现一切，
一切水月与诸生我性，我性同共和如来而一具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缘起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理觉合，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，物也。不离当处常湛然。密集之句，君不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止么得。说时末，知门开，无庸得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？报道佛或是不是行顺天，逆顺行天莫测。无照曾经多劫等闲将狂惑，见法痛，立中止。明明不设朝一灯8代西天极，流入此土。故阿摩为初祖，6代传后人何取不立？不惧前不空，使众人不着，亦如来自同。法是镜上横出光实现，往昔网络连线不稳了，通话中断了，都听不清楚，不容易，得来不易啊！永嘉大师正道歌，第一次念的呢，不容易。去求见六祖大师跟他开示，然后，本来想要赶快做完了，六祖留他过1夜，后来人家说叫做一宿诀，稍留一宿，过1夜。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蒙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祸。若是野干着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友谊不绝直居真。不是三真成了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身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纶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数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绝虚行，多年妄作风尘客。总信邪，错之戒，不达如来远顿智。2层精进没道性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
痴，亦小矣。空泉直小上事啊，生这是死解，子子为月往师公。根经法中虚孽跟怪，净化不见虚内一法即如来。内怪，方得名为观自在，了即业障本来空。末了应须还宿债，机逢王善不能会债，了了，并欲依王真得脱。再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烈终不怀。永失犯众勿无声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火无畏说，身戳懵懂顽皮蛋。只知犯众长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恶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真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有如鹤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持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骨碎身为足矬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了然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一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虚，一海中哦，切圣贤如电佛。假电使弧啊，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，真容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车？彻大象不游于兔经，净大物不居于小节。末将管见旁常常，棒常未了无经为君绝。为君绝。永嘉道士正道歌，有一些字都念错了，不容易啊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间中华母，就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本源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桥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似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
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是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魂魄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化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崖弥勒尊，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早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。此扣一扣，再扣3扣，4扣5扣，6扣7扣，8扣9扣，4扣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赵长明，姓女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愿德将以上诵经功德公转成，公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回向于天地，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回祖向于先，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回父母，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回向于子女，子女，恳叩请辞，恳叩恳请辞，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弥勒师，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地公佛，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月萨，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悲主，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求争战争止止息，息，世世界界和和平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自所自导，世所世所自导，自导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南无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当来来下下生生弥勒尊佛，佛，南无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当来下下生生弥勒弥勒尊尊佛，佛，南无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当来下下生弥勒尊佛。佛。好，对师领任各位前贤，或许今天学习导入到这边。
如果念得不好，请各位涉罪容宽，谢谢大家。晚安。谢谢古乐琴弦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琴弦大德一起诵经回向。古乐琴弦你念得很好了，我们今天的第4念，晚安。好，晚安，晚安，你又修了前贤，晚安晚啊。安，护灵人晚安，前贤们大家晚安，感恩啊，感恩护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红坛主晚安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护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